嗯，表哥来了，我拉他上来。哦，这说过等一下，我挂个麦上来吧。妈呀，这个傻屌，又不开，知道吧？接受他。早就开播了。不是，你连就连我上来，你骂我傻屌干嘛？你们什么意思？我就问一下你们。哎呀，表哥，你别揍我了，我操！你别逗我了，行不行？我今天看到你跟你老爸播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说句实话的，那也不动，我连麦都不敢连你。那个时候不方便连，因为人太多了，跟大哥他们聊天。哎呦哎呦，看来马好的大哥明天要锤我们。表哥，明天打轻点，好吧？没有，你又说我假的，我都说我爸是那样的，我爸比你爸还严重，你信了没有？我信啊，你爸开了炉，我爸没开炉啊。对呀、你爸是开炉都有危险性的，都开不对好，突然就微算是挂壁。哎，那现在怎么样了？现在好不了的，他这个好不了的。我跟你讲，那他是不是需要中风的人，需要花的钱中风的人很多的，花钱也花的挺多，他不是要看病什么的。要随时去看，一个月要最起码看1-2次，有可能会脑梗。啊，对的，要检查这个的。我爸一个月要去2次，嗯，不管是就是随时。不管永文哥，是谢谢永文哥。不管是小马也好，还是表哥也好，我们 PK 分 PK。如果说真的我们家庭每个人都是需要的话，我希望就是说都是能团结起来，互帮互助。只要你们有需要，你们跟我说，我也会帮你们的，好不好？我们 PK 分 PK，真的，因为我们家庭3个家庭都差不多。欢迎起点哥，哎呀，欢迎那个就是。所以说听到你们就是说我们那个父亲啊，那个老汉，围观一下，你没点我关注啊，永文哥。也不得劲啊。我们不是 PK 分 PK，如果说你们要是有需要的话，有需要帮忙的话，我也会去帮忙的，我大哥大姐也会帮忙的。嗯，一样的，我们家哥姐都说了，但是我们 PK 连上，那就是战场上的敌人，PK 一下，那一样，大家都是做正能量的，该帮的都会帮。就像我家哥姐们经常说的，看到你在那里打 PK 的时候，他们也会去帮你，是不是？你哥姐们一看到我打着也帮我，很正常的。早上那个号是吧？我这个是大号。我的意思就是，阿力高，你家这样的情况有需要，也可以跟我们讲。因为我们3个好像都是，他家都没有那个情况，你编的要说那个情况。没有，没有他我妈说了去年也是得了那个晚期那个癌嘛。哎，嗯，你家然后是不是今年没保啊？然后我妈她那时候医院那边下通知说只有多少不是年存活率什么的，我吓都吓死了，我操！不是啊，咱们聊这个归聊哦，我想说一下啊，什么啊，小马播他老爸完就到我播我老爸，你现在要播你妈，我这个是我的真的是，我从来没让我妈，我不喜欢那样，我很讨厌。我也不喜欢，我是看他播完了后，我很讨厌拿我父母来做文章，我很讨厌，我一般不会，我一般都是聊天聊到了，大家就谈心的时候我会讲一讲，不然我平时都不会去讲。我跟你讲，那天是不小心出镜了，他们都说我老爸怎么回事，我就得正面刚了，正面回应了，不然哥哥姐妹又说我不交代了。聊个天，聊了一天多了。命运都就是有句话是这样子说，命运都相同，但是有句话是说得好，命运相同归相同，上了战场之后还是看谁的刀锋利。欢迎香的木子。表哥，明天打9点听到没有？啊，表哥，明天的话，就是打好时间，然后定好打法啊，对好时间。我们明天几点连？来，先说清楚。明天9点照常连啊，一样的时间准时9点连。我们明天就打一场，我们就打一把，决定说我们谁打谁几点，就说明天很简单，明天谁赢了，明天就是赢家定时间，赢家搞呀我的靠，那是哦，赢家定时间定打法，定时间定打法，还有什么？反正就是把第一把的话选可以让赢家定时间、定打法、定奖励，打几天，奖励怎么定都让赢家来说。对，都是赢家说。然后明天很简单嘛，大家也不用说非他的很多。如果说打我跟你打是没事，打人气吧。那个表哥他敢打吗？那我们就正常嘛，抢9嘛也可以嘛，对吧？因为这个话语权，说实话很关键啊。打一把也可以。我觉得打一把就够了，打一把就够了。如果说赢了，
如果说你阿弟高是要不是求白天，为什么不是？我其实也想打一把更简单点，但是为什么我要考虑3把？啊，因为什么？第一点，大家都不想浪费大哥的一票；第二点，因为这种要关乎说这个规则是我们一个人赢家说了算，不是说就是不用跟你们商量。如果我赢了，我想怎么，比如说，哎，我今天我想8点播，我就8点播，对不对？来，我想这个金额怎么分配，哎，都是我说，对不对？啊，打法又是我说，那说明说这个话语权事关重要。如果说谁拿这个话语权，我可以说赢了20%。所以说我是考虑的比较多一点。那你们说要打一把，其实也可以，我们都是为了大哥大家考虑。所以说我想的是比较长远一点，想的比较长远。我的意思就是第一，如果说你看就像你一样，你要白天，我跟表哥都要晚上。如果说我们俩拿了，那晚上就得打了。我考虑是这一点，是吧？晚上就直接干了，就这么简单，没什么别的犹豫了，是不是？早上干就好，对吧？不是说早不早上，我跟你讲，第一，很多哥姐们，包括你家哥姐们，都是希望很多人以前你像你的大哥，很多都是晚上有空的，真的帮你的。我晚上天天都没早上好。家人们，晚上你们觉得呢？我问一下我家人。我跟你讲，晚上你们也听了这么久，你们觉得呢？晚上怎么样？我觉得晚上直接就是9点档最好的，都该忙的都忙完了。对吧？该回家都回家了。那9点有些，我们我直播间姐姐看孩子啊，看宝妈他们喂奶呀、什么的。我直播间也是，怎么喂奶？你都说出来了，好像我直播间就没有喂奶的。你直播间姐喂奶也跟你说啊，你这么厉害啊？你有毛病啊！那你又说人家喂奶你也知道，哦，那不是。其实阿弟你要这样考虑，其实不用费大家多少时间。也就1个小时内就可以解决的，真的，我们不用太累的，不用说啊逼吧，你明天话语权拿了，那你晚上打的时候，1个小时内绝对结束，谁没有这1个小时内的时间？是不是？就不像我们早上，你像我们早上真的打蛮久的不，9点钟打到10点半，不然就打到11点。9点，家人们9点。9点是最好的时间档，你相信我，啊，我也没打过9点档，谁打过9点档？我们3个都是早上档的。我那个号在晚上开播的话，就应该都没推流了。对啊，我们早上。哎，欢迎婷宝。我跟你讲啊，很简单的，明天就1把过啊，1把过之后定就行了，啊。那个考虑那么多。那个阿弟告诉我明天想加个盲盒，我也加你个盲盒，你敢叫我穿丝袜？欢迎胖墩墩。小马哥，哎，那你啊，在呢。为什么要加盲盒不加盲盒？我要加盲盒我的话，我要让那个阿弟高出公分了。阿弟高2个盲盒，你怎么开他的？我还不知道。你还不知道？阿弟高讲给他听一下。这个臭小子让我吃啃柠檬，然后我那个柠檬酸的，哇，就一口下去，就是你舔一下，那个牙齿都是酸掉的那一种。我吃了大半个下去，哦，哎，我一舔我都吃不下饭，我操！表哥，我就讲，表哥，我本来就瘦了，吃不了多少那个东西的，对不对？你到时候被你这么一搞，我到时候更瘦的话，完了，你有责任了，你自己要承担那个。伙食费啊！不对啊，他让你吃这个柠檬，还有个盲盒开的。还有一个让我你穿那个丝袜，让我挂个牌子。我操！他幸好没让你穿比基尼哦，他那个小子他让人家穿比基尼哦。那我穿我也不穿。他要是让你穿比基尼就真的火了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小子真的不会想。如果是你让我穿丝袜，有回事绒的那些我。啊，你穿里面吗？又没叫你穿外面。我操！是吧？我跟你讲，明天我跟你讲那个明天有打个话语权，还有个盲盒是吧？没有盲盒了，没有了，明天就话语权。有干嘛没有？怕了？我怕就怕，反正我就不打，对不对？什么叫话语权？表哥明白什么叫话语权？话语权就是你要遵守啊，就是比如说我跟阿弟赢了。那他要开我个盲盒，要开一个盲盒，那你得听，对吧？你得听，懂不懂？
那你拿了第一名，那你也嘚瑟的很啊，像今天一样，我有牛的。那我大哥给我赢了，那我不嘚瑟啊？你赢的时候你也嘚瑟啊？你们赢你们也嘚瑟啊？还把我的图给截下来了，地高了，我也截你的了。今天我大姐他们截了很多张，发群里面了。你就截我的屏，我不截你屏啊？完了，你看我的截屏才屌他妈的！家人们被翻酱一你军了。看你看你看那个表情，那个阿弟哥那个表情哦。我真会截的我阿弟高那个这个，然后那个表哥就傻着。